家里买了几颗雪梨，正好拿来煲个润肺小吊梨汤。先放红枣、2颗话梅、2克陈皮，再来一点枸杞、1点银耳，就简单的用养生壶来煲吧。先把雪梨去皮切块放入养生壶，再把其他配料一起放入，倒入1000毫升的水，选择雪梨水模式，轻轻一按，特别简单，15分钟就搞定了。养生壶360度环形加热，煮出来的汤时软糯顺滑不粘底。快出锅时可以放一点黄冰糖，汤很顺滑爽口，酸酸甜甜，喉干咽痒的最适合喝了。接下来再给大家介绍一种咸口做法：2颗雪梨去皮切块，准备一些红枣、枸杞、瘦肉切小块焯水，把所有材料放入养生壶，加800至1000毫升的水。我们这次选择煲汤功能，一旋一按就搞定。如果是1人时，把梨和瘦肉分量减半，蒸或者炖，味道也很好喝。炖好加点盐就好了。换季感冒、喉咙干痒的朋友，需要多喝梨汤，可以止咳润肺、开胃护肝。关注华人生活馆，看更多有趣食谱。拜拜。